毕竟是辛苦做的，你怎么来了？散散心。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没有去看范译学长？我刚给范译打完电话，他现在在医院打石膏，我一会儿去接他。 这是甜品吗？你要吃吗？有点不好看。味道怎么样？有点冲。 还挺特别的，我还没吃过，是有点冲。您里面加的什么呀？一点点低度朗姆酒。 你们胆子越来越大了啊！谁在实验室喝酒了？师兄，这酒是我的，可我真没喝。我那天去买酒精，没带身份证，就买了个五十六度的二锅头回来。你买酒精干嘛？啊，消毒，顺便提神醒脑。你没喝？那酒呢？我真的没喝，我买回来就放到冰箱里了。放冰箱了？ 坏了啊！我帮你倒。小师弟酒量应该还可以吧？ 就是什么呀？我都没吃过。这个看上去像一堆泡沫，其实是用分子料理做出来的巧克力冰淇淋蛋糕。分子料理，什么东西？啊？分子料理是用物理、生物、化学的方式去打破和重塑食物。看到的未必是吃到的，就像你一样。 重要的是你想成为一名医生，而不是别人去说什么。就像别人说我是一名学霸，可我现在偏偏不想学习，我只想喜欢你。我想，我想谈恋爱这件事情，难道会比你想成为一名好的医生更加疯狂吗？罗婉。 让我成为你的男朋友吧，我会陪着你，陪着你一起努力。分子料理是用物理、化学、生物的方式打破和重塑食物。你看到的并非是所吃到的，就像你一样。 就像我一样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啊？对呀，我脑子里装的都是水，我已经很努力了，但我就是学不会，我绝不转系。 我发誓，我宣布，从此以后我就是钉子户。嗯，还转系吧？就算是转，我也要考到好的成绩，风风光光的转出去，让同学们知道是我要跟林川西分手，不是林川西甩了我。我帮你吧。怎么帮我？刘婉婉。 让我做你的。